印度维持着几十年来一贯的军事采购传统，从各国手中共计采购了310架各类战机，阵风 M、MQ-9B、LCA 光辉、苏30 MKI。仅从纸面实力上看，印军手中囤积的军事装备足以称得上豪横，除中美俄3国外，没有任何一国能与之媲美。然而，装备如此豪华的印军，实际战斗力却一直是国际社会诟病的对象。暂不论上世纪与中国碰撞时的不堪一击，即便现如今面对尼泊尔、巴基斯坦这等小国，甚至是国内的叛乱武装，印度也屡屡之别。那么，究竟是什么造成了印军战斗力如此低下？这一切或许要归根于甘地。近几年，印度军方频频传出好消息。2020年10月5号，印度辅助鱼雷 SMART 成功试射。10月3号，印度新型导弹沙亚顺利升空。9月30号，印度超声速巡航导弹布拉莫斯射程从300公里提升至450公里。上述一系列密集试射新型导弹是印军近年来提升军队战略打击能力以及疯狂堆积新武器新装备的一个缩影。目前，印度拥有大约140万现役部队，连同预备役总兵力约400万，囊括海陆空3大兵种，同时还具备战略和打击力量。如此大规模的军队数量，让印军总兵力在全球所有国家中位列前3甲。与军队数量一样突出的是，印度军队堪称豪横的军事武器配备。军工武器领域，印度人向来不善自主研发，所有武器几乎全部来自各国制造。但在购置、囤积军备方面，印军从不吝啬。以印度陆军为例，陆军总数为112万，共装备4000辆坦克、2000辆装甲车、4300门火炮、200架轻型直升机。印度多山地形，为了提高部队的山地作战能力，印军常年从美国购置山地作战重型装备，包括目前直升机挂载的 M777 超轻型155毫米榴弹炮，可以调运该炮的重型直升机。此外，还有印度军方采购来的 AH-64E 武装直升机和 C-17大型运输机，全都是为山地作战服务。空军方面，印度人更是长期痴迷于买。印度空军总兵力大约15万，但却配备了各类型号飞机近2000架，其中仅主要担负空战作战任务的米格和幻影系列战机就有200多架。在购置战机这方面，印度人向来很热衷。2020年中印边境对峙事件后，印度就一口气敲定了3890亿卢比的武器销购计划，准备引进21架米格29、12架苏30。目前，印度空军装备的主力战机共有500多架，包括250架苏30、60架米格29、110架米格21、41架法国幻影2000。2023年，印度又大手一挥，签下310架各型战机购销合同。据悉，印度原计划还曾想购买120架法国阵风战机，但受限于技术、价格等方面原因，最终只采购了36架。海军方面，印度人最引以为傲的建设莫过于航母舰队。早在1991年1月，印度就计划从俄罗斯手中买下航母超日王号。历经10几年的交涉和改造，超日王号总算于2013年11月交付印度海军。印度人一直以来的心愿就是拥有3艘航母，但由于自建航母维拉特号的损坏退役，超日王号频频失事。考虑到印度国防工业水平和资金短缺问题，新航母能否在超日王号解体退役前问世都尚未可知。因此，印度的3航母计划怕是遥遥无期。不过，这并不耽误印度海军部队其他领域的表现。目前，印度海军共拥有155艘各类舰艇，包括2艘核潜艇以及来自全球多个国家的各类反舰、巡航、防空导弹。除常规3大兵种外，印度还是全世界少有的拥有全方位核打击力量国家。3军中，海军装配了可以搭载核弹头的 K-15潜射弹道导弹。陆基方面，烈火系列弹道导弹射程从几百公里到几千公里不等，多种型号均可装配核弹头。空军领域，印度的图142、苏30、幻影2000都具备搭载核武器升空作战能力。总体看下来，印度3军所掌握的武器可谓是极尽豪华，尤其是其自身尚未脱离农业国范畴，国内数亿民众尚且饿肚子的情况下。然而，堪称世界武器装备库的印军，实际战斗力却一直备受质疑。别说面对中国，即使是处理与尼泊尔、巴基斯坦国内反叛武装的矛盾，印军也从未展现出绝对的武力压制。而导致印度军队沦为纸老虎的根源，或许还要追溯到甘地。甘地的非暴力不合作运动是20世纪上半叶印度特定的历史条件与文化背景下的产物，它主要来源于印度传统宗教学说以及在此基础上产生的神灵观和人性观。非暴力不合作运动指的就是印度在被英国殖民期间，甘地提出的一种以非暴力与不合作的和平方式表达对殖民者的抗争，从而将英国人驱逐，实现国家独立的民族斗争方式。该运动的宗旨起源于甘地的宗教观。
甘地继承了古代佛教、印度教道德观中的戒杀原则，并吸收了基督教的以善抑恶主张，创立出一套独具特色的非暴力学说。非暴力在古代梵文中具有2层含义，一是不杀生，二是不做伤害他人感情的事。甘地的非暴力理念将其全盘继承下来，在争取民族解放的斗争中，甘地的非暴力不合作运动起到了巨大的影响。印度是一个笃信宗教的国度，绝大多数人都信仰宗教，宗教的影响力是根深蒂固的。单单口头上的爱国主义说教很难触动广大印度民众的民族心理，而甘地的理念则是立足于印度社会现实，又结合传统宗教思念，催生出的一种民族主义斗争学说，对广大民众具有极强的号召力和吸引力。另外，再加上甘地自身高尚的人格、苦行僧式的生活方式、处处身先士卒的模范行为，很快让广大民众对非暴力不合作理念深信不疑。因此，在第一次非暴力不合作运动中，甘地就成功吸引了15万志愿者。第二次非暴力不合作运动中，甘地率领2500名志愿者赤手空拳向殖民者进军。面对敌人的警棍和铁棒，前面的志愿者被打倒在地，后续立刻就会有人挺身而出，并保持着原来的队形。到了第三次非暴力不合作运动，包括甘地在内的大批运动领导人被捕，志愿者们也被批量投入监狱。仅仅1941年上半年，就有2万多名非暴力不合作运动者入狱。可这些被甘地精神武装起来的志愿者们，个个视死如归，面不改色地走入监狱。甘地的宣传和教育给了成千上万的印度民众民族自信心，大大提高了民众的爱国热情。正如罗曼·罗兰对甘地的评价是圣雄唤醒了3亿印度人，这3家大英帝国的统治基础动摇。然而，甘地的非暴力不合作运动在推动印度走向独立的同时，也带来了种种负面影响，削弱印军战斗力就是其中之一。站在消极的立场上，非暴力不合作运动对印度整个民族的斗争积极性也是一种打压。因为甘地的斗争方式符合印度国大党政治需要，因此国大党将这种策略视作实现印度独立的手段。站在国大党的角度，利用不合作斗争可以发动群众，对英国殖民者施加压力，使其在政治或经济上做出让步。同时，国大党还能利用非暴力不合作理念将群众控制在可控范围内。所以在甘地非暴力不合作理念诞生之初，便赢得了国大党的支持。然而，随着印度独立运动的演进，国大党才发现甘地的非暴力不合作运动包含着一种无法克服的内在矛盾，即一旦展开不合作运动，就必须发动群众。当群众发动起来后，他们的反抗无疑会触及殖民当局的利益。英国人随即会对运动展开镇压，这种镇压会引起民众更激烈的反抗。可这种反抗不可避免会冲破非暴力的束缚，出现以暴力对抗暴力的情况。在这种情况下，甘地是如何处理的呢？他将自己的非暴力原则视作神圣不可动摇的根基，宁愿停下运动，也不允许志愿者们冲破非暴力的束缚。甘地的做法严重挫伤了民众的斗争积极性，助长了殖民者的嚣张气焰。1922年2月，第一次非暴力不合作运动正蓬勃发展之际，就发生过这样的事情。彼时，志愿者们与殖民者在一个村庄发生暴力冲突。甘地获悉此事后，立刻叫停了全国如火如荼的非暴力不合作运动。第二次非暴力不合作运动期间，群众运动如脱缰野马一般疯狂发展，很快发生袭击殖民者工厂、武装起义等暴力事件。甘地对此非常恼怒，认为违反了非暴力原则，随即宣布停止不合作运动。甘地一而再、再而三消灭印度民族独立运动的行为，大大挫伤了印度民众的斗争积极性，妨碍了民族运动的发展。更重要的是，非暴力理念严重抑制了印度人的武装斗争意识，导致整个20世纪印度军队都极少卷入战火，军队根本没有任何沙场磨练的机会。而长期树立战争的下场只有一个，那就是军队战斗力的直线下降，以及军事理论学说的落后。而这也是为何上世纪中印边境战争时印度迅速溃败的原因。当一支几乎没有经历过实际战斗的军队面对一支身经百战的军队，且武器装备相差不多的情况下，胜者毫无疑问。就装备数量和先进程度而言，放眼全球，能出印度之右者寥寥无几。可即便如此，印军在很多国家眼中仍是不堪一击。根源就在于全世界都知道，在20世纪各国军队在战火中疯狂淬炼自身的时候，印度人却走向了一条非暴力道路。军队几乎没有任何战争经历，官兵们没有经受过血与火的考验，这样的部队不管装备武器再豪华，也不过是一只纸老虎。黄金自古以来便一直被看作财富的象征，无数人对其趋之若鹜。然而有那么一个国家，明明家中藏金千万，却成了一种幸福的烦恼。不仅没有过上富裕的日子，甚至整个国家都差点被黄金拖垮。这个国家就是印度。关于印度的这桩怪事儿，我们还要从印度人的那些
奇葩心理开始说起。我宁愿饿着肚子，也不愿意放弃身上穿金戴银。印度不是一个富国，根据世界银行在2010年出具的一份报告，印度有1/3的人口生活在国际贫困线以下，2/3的印度人民平均每天生活费不高于2美元。但与之相对的，印度却是当今世界上最大的黄金消费国以及第1大黄金进口国。光是在2021年1年，印度就进口了1050吨黄金。为此，印度政府付出了全年贸易逆差的1/3。这种鲜明的贫富对比，难免让人产生疑问：印度买的黄金都去哪了呢？难不成印度人会吃黄金？事实上，印度人虽然不吃黄金，但却和吃了差不多，因为这些黄金最终都被供了起来。众所周知，印度教是如今印度境内的第1大教，80%的印度民众都是其教徒。而在印度教的教义里，黄金一直被视为财富与吉祥的象征，这就使得印度人对黄金的喜爱达到了一种近乎病态的狂热。可俗话说得好，信仰是不能被消费的。在这样的思想影响下，在印度教上千年的历史文化里，黄金便逐渐褪去了其货币身份的价值，转而变成了一种奢侈的贡品，只能看不能花，最终便形成了现在的尴尬局面。2011年，尘封了140多年的帕德玛纳巴什瓦米神庙重现天日。正如传说中这座神庙下埋藏着人类文明最大的宝藏一样，光是出土的黄金钻石价值就超过了5000亿印度卢比以上。但天降横财却并不一定都是福。在关于这笔宝藏的归属问题上，印度政府希望将其用来造福所在地人民，改善教育与医疗等基础设施。可印度教的信徒却认为，政府对寺庙瑰宝动手是对神明的亵渎。在他们看来，既然这些财宝是过去的人们献给神祇的，那么它就必须永远与神祇在一起。于是，在多方干涉之下，这件事情最终便不了了之。如今印度政府不仅无法使用这笔财富，反而每年还需要耗费巨资建立特种部队来看管，成为了一根硕大的鸡肋。帕德玛纳巴什瓦米神庙的故事并不是偶然。如今印度国内的许多寺庙都珍藏着大笔黄金，一些贫穷寺庙还只是简单的镀上几座金佛，而那些富裕的，例如著名的阿姆利则金庙，连墙壁的外围都包裹着一层层金箔。落日的余晖下，一座座寺庙金碧辉煌，宛如太阳一般耀眼。而在信徒们虔诚的赞歌之下，是印度政府日益沉重的负担。不过话说回来，除了被当成贡品固定下来的财富，那些在市场流通着的黄金，事实上也并没有充分发挥出它们的价值。在黄金年鉴的分类里，实物黄金消费一般可分为饰金需求、电子工业需求、牙科需求以及其他工业需求等。一般来讲，如果黄金被消费于后面几种类别，我们便可以将其视为物尽其用。然而在印度，超过95%的黄金消费都在饰金需求之上，特别是在结婚以及其他宗教仪式上，如果缺少黄金饰品，往往就会被视为不完整。除此之外，在印度社会，黄金饰品也被视为女人一生仅有的财产。按照印度传统，女性并不具备土地与产业的继承权，于是那些担心自家女儿婚后生活的父母，往往就会通过黄金首饰来充当嫁妆，使得女儿不至于在夫家受欺负。在一般行情下，印度嫁女儿至少需要携带116克，约合1万美元的黄金充当嫁妆，那些家境富裕的甚至还要达到10倍以上。但不管贫穷还是富有，这对任何家庭来说显然都是一笔沉重的负担。不管是被当成贡品也好，充当嫁妆也罢，最终促使如今的印度空有巨额的黄金，却依然穷得叮当响，甚至整个国家都几乎要被拖垮。根据 IMF 的报告，在2019年底，印度政府债务规模已经飙升到了 GDP 的 74%， 成为全球新兴市场经济体里债务规模最高的国家。随后，包括穆迪公司在内的一系列国际金融机构纷纷将印度政府债务信誉评级调低至负面，而这些其实都在说明一个现实，那就是印度政府真的没钱了。按照金融发展论的观点，一个健全的金融体制是应该能够将储蓄顺利转化为投资，进而促进资本形成的。可通过印度的黄金市场不难看出，大部分印度人民并不具备投资的意识。据统计，在2015年，印度民间的黄金存量就已经达到了 2.5 万吨。由此可见，相较而言，印度人民显然更愿意把储蓄放在床底，或者捐给寺庙。对此，著名学者纳克斯曾表示，发展中国家之所以会贫困，往往就是因为陷入了贫困的恶性循环，创造了财富无法实现资本形成，最终制约经济的进一步发展。现在的印度恰恰就处在这样的恶性循环当中。当然，面对眼前的危机，印度政府肯定是不会放任不管的。从2015年莫迪政府推行黄金货币政策开始，为了盘活民间的黄金储备，印度政府可谓是无所不用其极。但结果呢？
3年时间过去，印度野心勃勃的计划仅仅吸纳了20吨的黄金，也就刚刚超过民间黄金持有量的1/1000。如此情形，属实让莫迪政府尴尬不已。不过，熟悉印度的人一定知道，莫迪并不是一个喜欢认输的人，因此，尽管计划看起来漏洞百出，但其依旧不愿意承认自己的失败。在2019年扩大了政策的适用范围，允许寺庙、邦政府以及政府拥有的任何实体参与到计划中来。虽然这让不少人诟病不已，觉得莫迪是在向资本主动低头，但好在计划能够持续下去。其实说实在的，藏金于民并不见得就一定是坏事。与印度的情况类似，日本从1994年开始就主动鼓励国家藏金于民，包括但不限于由金融机构推出适合投资者的黄金产品，如黄金零存整取、黄金积存计划等等。客观来说，如今印度推行的黄金货币政策可能都有些抄日本作业的嫌疑，但与印度的屡屡受挫不同，日本的形势却是一片大好。每次推出新的黄金产品，往往都会引得日本民众大肆追捧，甚至经常货不应求。这也使得日本不仅不用苦恼民间拥有太多储备黄金，反而还减轻了官方的压力。在如今世界各国都在增持黄金的时候，日本表现得不急不躁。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差别呢？在我看来，答案可能只需要2个字，那就是信任。实际上，印度政府制定的黄金货币政策，客观来看是有惠于民的，否则莫迪政府也不会直到计划3年受挫后，才像割肉一般将适用范围扩大。可问题的关键在于，印度人民并不信任政府。换句话说，很多人事实上是担心这些钱交出去，最后回不来的。毕竟，不管是从获得利息会被课税，还是债券有效期8年，第5年才可以被出售获取利息等等规定，怎么看都风险极大，像是刻意挖的坑。所以最终的遇冷就不让人感到奇怪了。不过，正因为症结在于信任，想要解决的办法也很简单，那就是让利。如果真的有足够的利益可以拿到，那么区区风险和信任就不成问题了。根据摩丹士跟利日前的报告，从2021年1月以来，印度在 MSCI亚太指数中的权重已经从 6% 提升到了 10%。对此，该机构评价到，印度长期以来展现出巨大潜力，现在正开始逐渐释放。在全球市场上，看好2024年印度股市已经成为了一种共识。尤其是在过去1年经历了美国金融急剧收缩的考验后，可以预料到接下来必然有大量国际资金涌入印度。面对这样优秀的市场背景，印度人民真的还能忍住手吗？答案或许已经显而易见。